哎呀，兄弟们，睡过头了呀！下雨天啊，睡觉那是真的香啊！哎，哦，一觉都快睡到6点了呀！啊，肚子饿都没感觉到。赶紧起个床了，起床！太晚了，今天就不做饭。这锅啊、碗啊都没洗，天也黑了，做饭那等到什么时候才能吃上呢？出去买着吃吧。哎，刚睡醒，擦把脸吧。哎呀，兄弟们，这温度降了，还有点冷啊，必须穿个外套啊，扛不住。兄弟们，打个盒饭啊！兄弟们，又开饭了呀！20块钱的盒饭啊，标准，今天必须拔高一下。2份盒饭，我觉得一个吃不饱。今天这个盒饭档次20分，档次提高了好几个档次。1个菜、2个菜、3个菜、4个菜、5个菜、6个菜，兄弟们，20块钱吃上6个菜了，倒盆里啊，方便啃呢。开整了，兄弟们，小肉圆，你们先来。这肉圆有味儿啊，还有2个牛啊，指甲来了。2个牛13块，兄弟们碰一个。刚睡醒，状态不是怎么太好啊。今天消费33元整，美滋滋。最近火气有点大，吃点苦瓜。去，这苦瓜可真苦啊，没穿水。兄弟们，韭菜炒鸡蛋啊！西兰花，美滋滋啊！兄弟们，吃完了，等一下，不去网吧了，太困了，扛不住，就躺着吧，吃饱了养膘，躺着。